I'm a baddie, bad, bad, baddie, baddie, pretty little risky baddie, 모든절대로되라지 catch me if you can. 在去年妈妈的舞台上，舵主仙人女团齐聚一堂，带来了一场令人毕生难忘的合作舞台。而随着今年的妈妈即将到来 ，The Seraphim 也录制了倒数影片，当中彩原跟小樱花在玩游戏的时候，也偷偷跳了一小段 F 的 Baby。巧合的是，去年的同一天 ，F 也拍摄了相同的倒数影片，当中也 cover 了 The Seraphim 的舞蹈。只可惜今年 F 并不会出演妈妈，期待今年年末两团还有机会在一起合作吧。